它里面有2个孔，好像是什么零件，然后去研究一下。啊，那边去看。蜡螺挺高了，都之前的这些螺，可以。看，气温开始回暖了，这就是以后再长了、再大了，就是裙带菜，也是说青摘了。这里有个洞，马上开，水清走无鱼啊！你看，这么清透。下面是一直有一只石头蟹，吃掉了。石头蟹，出来吧！还有石头蟹是放弃。气体站起来。哇，里面随便搞一块石头起来，你看，这就是骨螺，我们这边叫骨螺，也就是说马蹄螺跟马蹄螺很相似。哇，今天捡的都是顾名思义，什么垃圾？今天终于找到了，你看，缠得这么深，哇，出来了，乖点哦，乖哦，这是够乖的，看他的嘴唇，是该问候啊，是该爱人问候，来，在这，这是可以啊，小手伸开。给大家拍个照啊！可以啊，这是有6年啊，花鹿蟹。来再弄里去，看看还没。哦，你看最后是什么？哇，是什么桃子啊？经过浪涛的摩擦变成的，你看，哇，好好。来，在里面再勾勾。这对花鹿蟹可能感情不好，母的派我抓了，公的都不出来闹。哇，又来了！哇，又来了！哇，有主人的地方有沙石的，都回头。别跑！哦，这是可以哦，还先走了。这是可以哦，一个是血蟹，一个是麦麦，血麦呀！哎呦！哇，什么？哇，那个螺缠得这么深，哇，这个脆螺可以啊，捡螺了，找窝了啊！还以为是什么？是不是龙虾？哇，凭感觉里面是不错。哇，这是可以了，没见过这么大。还有一块什么？哇！他可能在里面打扮当青年了。哇，过了这么久，你看，过出了这么一只石头蟹。哇，还是变异的石头蟹哦，还可以做体操运动的，来单杠哦，看他能举多久啊？哦，体力支撑不住。哇，这是可以哦，我从来没有抓到做出演奏，可能是变异的。
先做准石头切，看它的臂力跟亲切一样有力。亲切是冠军啊，他是亚军啊。来看看今天的最后，2只花鹿雀和1只石头雀，还有捡螺、海蛎螺，还有这些垃圾呀、不明物品，最主要的是这个零件。那这些连吃70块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感谢朋友们一路以来对我的支持与关注，拜拜，我回家。